立法院昨天在朝野混乱抗争中，是通过了前瞻基础建设条例草案初审，国民党团是大表不满，今天上午再度发动文攻，在院会提出数百案来拖延议事，让副院长蔡启昌才主持院会几分钟就宣布休息。全力来阻挡，基本上只有一个关键，我们认为总统只有三年任期，不应该变八年。预算的审查才是真枪实弹，用庞大的量来让这个已经被我们骂到快要臭的这个前瞻条例，那我们在审预算的时候，我们帮人民看紧荷包。所有的杯葛要有个道理，他的前瞻到现在讲不出个道理，就是你到底要干嘛啊？你说反对跨任期的编列，那以前八年八百亿或者爱台十二项建设也是啊，哈，那你说这个是在留子孙，那事实上举债的额度远远低过马政府的八年。目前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特别条例草案所有条文保留送朝野协商，草案将进入一个月的协商冷冻期。民进党团预计六月下旬加开第一次临时会，将前瞻条例三读，三读后行政院会将预算送到立法院来审议，之后再交付财政委员会审查。而国民党团总召廖国栋表示，之后在审预算时同样会进行杯葛，强调要来看紧人民荷包。